在白凤师姐心里，我早就死了吧，并且死得十分惨烈，对吧？ 我的仇，我自己来报。咱们公平对决，你这是找死！ 以你的所作所为，捅你十剑八剑都不为过。这次，看在陆离的份上，我就饶了你。陆离，你就看着一个外人这么欺负你师姐吗？ 陆离，莉师姐，这是我最后一次这么叫你。陆离，你因为一个外人这样对我吗？第一，柳少他不是外人，他是我在乎的人。第二，是因为你已经疯魔，不再是我认识的那个师姐。第三，毒害五阳虎之事有没有你的份？在主上那儿，还需要你一个交代。 我今日你我割袍断义，同门情谊到此为止。